就是在日本哈有一个新的手术，就是可以开胃癌。早期胃癌可以用内视镜就把这个胃里面的癌症就把它开掉嘛。那之前刚进台湾的时候，可能很多技术都还从日本刚引进，很多观念都还不是很成熟哈。那我们这个做胃癌也要做全身麻醉啊。之前又听过有一家医院，他们可能是做第一台还是第二台这种内视镜的胃癌手术，结果做的时候非常顺利哦，然后病人也都没事，结果就都好啦，麻醉好啦，顺利开下来就推回病房，很开心。结果一推回去，病人就不呼吸，就脸就黑掉了。然后当然就是马上就 CPR 啦、插管啊、急救什么都来，然后就接了呼吸器，就送进加护病房。但是进了加护病房以后，就发现接氧气的那个机器哈，我们接了呼吸管要给它打氧气，就是我们用100%纯氧，怎么打它还是这个血氧浓度都很低，大概就40-50这样子。那这个时候我们是医师嘛，有时候就会想啊，这个很有可能是肺部在麻醉的时候或怎么样出了什么问题，就给他送去做电脑断层哈。那个医院的医师，那个我以前的同事就跟我说，后来做电脑断层就说，发现他急性肺栓塞啊，肺部的血管被这个血块塞住了嘛。那大家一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无缘无故做个内视镜手术好好，怎么急性肺栓塞？其实原因是出在他的脚。就是说，其实林医师在这边就知道，其实我们做那种内视镜手术的时候，有时候假如时间太长哈，你一个人长时间就这样躺着不动，你的脚的那个血管的血液会凝固的，就是不流通了，所以会变成一个叫做小腿里面的血管会阻塞，叫深部静脉血栓。哦，那这种血栓会形成血块，而这个血块在我们排病人啊，或病人后来醒了，他自己动挤，这个血块就顺着血管就跑上去了，然后又跑到心脏，又一打到肺就栓在哪里就中风了。对啊，结果他就很倒霉，他就是把他的肺部血管就塞住了，结果后来就进加护病房，还好这种发现的早，然后人又在医院，后来没事的，就是打针啊，溶解血块，他就还是有救回。另外就是在分享一个是以前在我工作医院遇到那种大肠镜的并发症，那也蛮少见的。一个年轻女生做大肠镜，只是例行的健康检查，完全没事。那我同事做的，做完以后回家，结果2-3天后就送回急诊室，说当天做完回去肚子就开始痛，然后他想说做完大肠镜肚子痛没有什么嘛，忍一忍。结果第2、第3天开始发烧，然后开始大量的血便，那就当然就回来我们医院就找我们，说你们是怎么搞的这样子啊？那天我值班嘛，然后就送来，那我直觉一想说，哇，这个出血，那就看一下是不是有切息肉干嘛？没有，他完全肠子都没有息肉，只有连痔疮都没有呢，所以就是完全正常了嘛。那不明原因的出血，觉得怕怕的，所以就先做电脑断层，怕肠穿孔，没有，也没穿孔。后来就看到有一段肠子啊，它特别的肿，无缘无故肿起来。那这个术前好的人突然肿起来，还是觉得那里有问题。跟家属讨论完，就紧急帮他做大肠镜。啊，一做进去，哇，那大肠有一块就全黑了，发紫发黑。那是急性的缺血大肠炎，2-3天内他的血管就不明原因就阻塞了，就坏死这样子，所以病人就开始感染发烧出血。所以要切掉那一块。后来我们就是用了一些内科的治疗方式观察，后来有把那一块有救回来，但是最后他因为狭窄嘛，他还是要接受一些手术的治疗。那这个非常的少见，我们去查文献，大肠镜引起这种全世界报不到2-3。肉类对某一些微量的元素也是很重要。举例来讲是什么？比方说我们男生很重要一个元素叫锌，锌的话男生都知道对射护腺蛮不错的嘛，对。实际上在肉类里面就富含有很多的锌，那在海鲜或者一些蛋类里也是含有很多锌。这个锌缺乏会怎么样？它会造成很多肠胃道的症状，尤其是小朋友，他对锌的那个需求量很大。像我以前在小儿科遇到一个 case， 他就是来的时候爸爸妈妈带他来，他就是长不高，然后生长迟缓，然后他全身的手脚，还有他的生殖器跟肛门的地方都会脱皮，手脚都会红红的，看起来一块一块红红的，感觉爸妈觉得不对这样子，然后有时候觉得好像反应比较迟缓，就带来给我们的小儿科的老师看。那个老师也蛮有经验，一看就说，你的小朋友的话，平常饮食是怎么吃啊？他们家因为父母亲都是虔诚的佛教徒，他们家全家都吃素，全家都吃素。那这个小朋友他才小学大概2年级、3年级，他也是跟着爸妈都吃
全素哦，所以他几乎是没有吃过肉类的东西，他本身也不爱吃。这种比较不均衡的素食饮食，很大的问题就是锌的元素会缺乏，久了以后就会发生一种很特别的疾病，叫做肠病变的这种肢端皮肤炎，就手脚脱皮炎，而且那小朋友会每天拉肚子，然后久了以后，有的人会掉毛，他头发会掉光，会变秃头。从小就出家的小和尚怎么办？要怎么办呢？植物性的其实是有锌的，比方说坚果类，或者是豆类的制品，这些东西其实它里面还是有一些锌元素。其实像银杏叶的话，先要有正确的观念哦。银杏叶你不能乱吃的，因为银杏叶子里面含有一些毒素，对，那个叫银杏酸。可是你买来的它早就提炼过的。对，所以瓜哥讲的很重要，你必须要买有。提炼过的东西，为什么？因为银杏叶本身那个银杏酸会有神经毒性，也会有肠胃道毒性，所以你不能随便就要拿来就抓来吃，这样子，抓来吃你就送医院，拿来炖排骨啊。所以说，我们应该，假如你要吃银杏的话，你必须要找这个有合格的厂商，它有一个萃取的技术，要把这个银杏里面的那个有效的成分萃取出来，然后你加以使用呢，才会有效果。那对栓塞也是有的。我们一般银杏叶里面呢，就有2个比较有效的成分，一个叫黄酮醇配糖体，另外一个叫做银杏内酯。这2个东西，像这个黄酮醇配糖体哦，它本身就是一个可以清除身体老化的自由基，然后它可以预防血栓。那像这个银杏内酯的话，哦，它就可以改变血管的弹性，可以增加血管的通透力。像这种银杏类的产品，在政府卫生署规定是把它定位在药品级的一个规格的东西。所以说，假如你拿到的产品是说，是医院医师开立的，或者是药局的药师指示你购买，这是 OK 的。但是假如你是拿一些一般普通来路不明的，那个一般都是食品。像这种食品的东西，第一个它可能成分不够啊，它对你身体或许没有伤害，但它可能是没有疗效的。大家在这一个部分的话，就是必须要注意要小心。那另外我也觉得，除了你吃银杏以外，应该要配合一些运动，就是说你要有银杏来保护血管，然后要有适当的运动，双管齐下的效果才会好。糖尿病的患者不是只有周边血管，其实像我们的内脏血管也是属于那种末梢血环的一个部分哈。像我这边举一个例子，我们大家有听过肠中风嘛？肠中风就是肠子的血管急性阻塞嘛。但是其实大家可能不知道，假如你是末梢的这个血液循环不好，还有另外一种慢性的叫做大肠的慢性型缺血性肠炎。这就是你的末梢血液循环不好，通常就是糖尿病的患者很常见，它会造成不明原因的腹痛。然后照肠胃镜看得出来吗？那个有时候看得出来，但是要很严重的时候。我之前有遇过一个病人，他就是也是糖尿病的患者，那他就是末梢血液不好，他就常常不明原因腹痛。然后有一次就急性发作的时候，他突然就大量的血便，然后又发烧，然后痛得很厉害，就送医院这样子。那个时候我们就去帮他问一下诊，以后帮他做检查，就发现哇，他那个大肠镜照进去，他的肠子里面就烂一块一块，然后就是看起来紫紫黑黑的那种，其实就是所谓的就是慢性的缺血型大肠炎，那也是属于末梢循环不好的一部分。那像这种状况的话，我觉得你要保健的话，你就可以使用像刚刚提到银杏啊，或者你可以吃一些辛香料的食物，比方说姜啊、蒜啊、咖喱啊、辣椒这些东西，都可以刺激你的末梢的血液。跟大家补充一下，像刚刚燕姿说这个咖啡不能喝多了哈，但是咖啡也不是真的很坏的东西。像咖啡在我们肝胆科被认为是有预防肝病的效果。所以我们肝胆科有一些研究认为，大概你一天喝1到2杯咖啡实际上可以预防肝肿瘤的产生，然后像对 C 型肝炎的患者也可以达到改善肝功能。所以说这咖啡这东西很妙，就是说它不要喝多，但是假如你适量，它反而对身体也是有蛮好的好处。你过2天看他拍一支广告，咖啡广告，对肝胆肿瘤非常好。最佳代言人，真的希望有人来找我代言一下。大家要注意，我们刚刚讲那个像葡萄糖啊、淀粉这种东西其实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我们身体里面那个血糖的代谢平衡是很重要我们刚刚前面讲很多压力会引起血糖代谢的异常那其实我以前在住院医师有遇到一个很有趣的案例它就是一个电话的一个总机那它已经连续被3、4家电话总机公司就 fire 掉这样子，因为他常常在上班的时候就会失去意识，然后人就断片。
然后后来就整个人就趴在桌上睡，这样子，每天就是早上8、9点就一大早就睡在那个电话总机桌，而且重点是同事叫他叫不醒，然后老板叫他也叫不醒，所以最后就被老板 fire 掉这样子。那这样连续3、4次都工作都丢掉，这爸妈就觉得，哎，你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这个人怎么会这样子？就带去看神经内科，结果神经内科说你没事啊，你好好的，没怎么样，然后就到处求医，到处求医，后来找到一个我的老师，然后那老师很有经验，一看就问一问以后就发现，哎，你这个可能是血糖有问题哦，我就叫他住院。结果我们给他做检查，然后最后发现他其实是生病哦，他在他的胰脏里面长了一颗1公分的小肿瘤，那个肿瘤是良性的，那个叫内分泌瘤，那它会分泌很多的胰岛素，所以胰岛素太高，身体血糖会低嘛。那刚刚燕姿有提到，我们大脑主要养分是葡萄糖，当你葡萄糖不够，你脑子就会没有养分，它就会宕机，一直想睡，它就会一直很想睡，就会宕机。我们甚至有时候在急诊室遇到一些病人说中风啊，半身不遂啊，说一边不会动，有时候测一测血糖很低，给他打葡萄糖，他的这个麻痹的状况就会恢复。久坐不动，肠胃大宕机啊，害你的毛病百出，肠胃蠕动停摆了，当心便秘害你的有毒素。便秘的问题几乎现在现代人都很多了，我想大概主要最常见的原因就是缺乏运动了哈。那其实我们知道，我们的肠胃蠕动都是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来控制的哈。假如你缺乏运动的话，你的这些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系统的活性会下降，久而久之哈，不只是心跳、血压会有变化，常常就是第一个影响就是肠胃道蠕动会变差。那我们在门诊很常见到就是一些上班族啦。那个老人家没有运动，就会有这个便秘的问题，而且还跟我们刚刚大家讲的失眠这些东西都有关系。英国有个研究啊，就找了2组人啊，就是2组都是护士小姐啊，有一组护士是只上白班，有一组护士就一个月要上个7、8个夜班哦。这2组人他们便秘的比例就有差哦。上纯白班的人便秘的比例只有13%，但是假如有上到夜班的人哦，他的这个便秘的比例就会上升到24%。就告诉大家说，你缺乏运动、睡眠不好，都会影响你的自律神经系统，久而久之会便秘。便秘对身体有什么不好？最常见、最简单，你皮肤会暗沉，你会长痘痘，对不对？久了，有的人会造成很多身体的过敏，因为我们很多毒素都是从肠胃道食物穿过你的这个肠壁跑到身体。形成过敏源，你会无缘无故过敏。现在最新的研究发现其实跟脑神经退化有关系。现在最夯的理论就是这个巴金森氏症，跟这个便秘实际上是有关系。我们的研究发现这个长期慢性便秘的患者假如他后面有得巴金森在他巴金森发病前10年到20年在他的肠胃道组织给他做个切片，他的肠胃道黏膜里已经有那个巴金森脑病变的那种。病原体已经存在他肠胃道，他会发现说，其实便秘有很多很大的问题我这边分享一个案例给大家听我有一个病人，她就是一个大概30、40岁一个电脑的科技业美女这样，然后她的工作是每天打电脑10到12个小时，然后都没有办法去运动。她来我们这个门诊的主诉说，我肚子很胀，我一看，她其实看起来瘦瘦小小，长得很清秀，而肚子好像就是蛮凸的这样子。后来问他，那你怎么了？他说我10天都没有大便。哎呦，10天呢？10天很夸张赶快超音波给他做一下，哇，真的是一肚子大便，满肚子都大便，然后小肠、大肠里面都是粪便，然后小肠全部都食物下不去，那难怪他肚子好像青蛙一样这样子。后来就给他赶快吃一些软便药啦，然后肠胃蠕动，他叫他要去运动啊，那没有效。就慢慢看，一直吃，最后他泻药、软便药，他一天要吃到10几颗，都还是没有用。到最后我真的是无药可医，我就说那你没办法，你必须要暂时用一段时间，就是灌肠的方式，要不然用口服药已经对你来讲已经是完全没用了嘛，你不得已只好用这种间歇性的灌肠先缓解你的症状。对啊，所以到最后有的人甚至会跑去要去坊间做一些那种。没有根据的，就什么大肠水疗啊，那些用清洗的方式才能把粪便清出来，所以这其实很可怕。所以大家的话要保持好的运动习惯，你的睡眠品质会好，不容易失眠，这种便秘的状况就会改善。像我们刚刚讲的麻辣锅，大家都讨论这个钠离子的问题那其实大家还会常忽略什么油跟酒。其实比方说你在一个煮锅，我先问大家，
你们煮锅的时候会不会加很多水饺类、火锅料、燕饺？有的人吃会加很多饺，对，因为那个饺类都是非常高油的一个来源。有时候你会发现，你一锅汤那个饺子丢下去以后，那个油就开始浮出来。重点它还是个加工食品。对，他们是属于一种加工的肉品，对，本身就品质比较不好，然后再来高油分，高油分会出什么问题？比方说你本身有胆结石，你胰脏不好，吃一吃半夜肚子痛，胆囊炎，半夜送急诊，胰脏炎。那另外有的人吃的有一些药膳锅里面有米酒啊，米酒对肠胃不好，你有肠胃道溃疡的人吃一吃药膳锅，晚上回家肚子痛，又胃溃疡发作。那还有比较严重，我这边分享一个案例，有一个病人他就是在冬至前2天就先去吃了麻辣锅，那结果到冬至那一天呢，朋友又约他，他们又去吃了姜母鸭，吃很好冬至要补嘛，然后那天姜母鸭一定喝酒，对不对？姜母鸭里面就有很多酒了，他那天又喝了很多酒，过2天又涮羊肉。真的是吃超补，结果到晚上就是像我刚刚讲的，半夜就肚子痛，然后就肚子痛就叫家人赶快送急诊啊。结果送到急诊以后觉得好胀哦，很想吐，就还没有挂好号，就在那个急诊室柜台就吐了一地，全部吐出来都是红的啦、黑的啦，就是什么他吐血啊，他就直接在急诊室不是吐鸭血啊，他不是吐姜母鸭，不是吐鸭血，他真的吐血这样子。那个我们有经验的急诊医师一看就这马上会诊肠胃科。那我们就开车去医院了，然后就要做胃镜，结果发现做胃镜进去发现，哇，他那个胃溃疡，然后大出血，因为那个胃溃疡下面有一条血管，刚好就是他可能连续好几天吃的太粗糙，然后又喝了很多酒，结果他就血管吃破了，就开始大吐血。这是吃破出来的吗？对，这个病人他很惨哦，他因为那个溃疡可能原来以前就有，这样吐又喝醉酒嘛，就是他吐他又呛到。他有吸入性肺炎，他超衰，然后就是就是一个胃溃疡出血，搞到又吸入性肺炎，要去住加护病房留观，2天以后确定呼吸没问题，才把他转回普通病房。那这种东西很有趣，根据我们的统计啊，像我们肠胃科的统计，每年到冬天胃溃疡出血、肝硬化吐血的病人会多3成。哇塞！那这些东西推测就是跟第一个饮食习惯有关系，另外跟你的天候体温，因为外面冷嘛，血管收缩以后，内脏血流会稍微增加，也有关系。NG 行为第2个，最伤胃的习惯千万别犯了。像是饮食不定时不定量啊，或是你爱吃甜食，吃饭配水，或是小病痛呢，你就吃止痛药，这些都不行。这个我们可以理解，吃饭配水不好。你知道吗？我们人喝水的时候，你喝100cc 的水下去，其实你同一时间吞了180cc 的空气，进你的肠胃道哦。所以实际上你在做吞咽的动作的时候，你不是只喝水，你也在吞空气。所以你在吃饭的时候，假如你一边吃饭一边喝大量的水，实际上你吃完饭你会发现，饭后30分钟左右你肚子胀得不得了，因为你的肚子里不是只有食物，还有水，还有大量的空气。那我们最后一个看那个小病痛，你就吃止痛药。止痛药大家已经知道，止痛药容易消化性溃疡，它影响我们胃黏膜那个前列腺素分泌，久了你吃多了就溃疡。那我们来分享一个例子，像这样饮食不定时不定量会出现什么问题？我有个病人，他是一个工人，他平常就是在那个做装潢的。那平常我们师傅中午12点会休息嘛，那他就有一个习惯，他有时候做不完他赶工，他中午就不吃饭，他也不休息。然后呢，他就赶工，对，他就赶工嘛，因为他想快点做完，而且他晚上回家就很饿，因为做工的一天累这么累，回家怎么样？约朋友就是去吃热炒，然后吃热炒，工人一定就是要来点酒喝啦，保利达 B 什么都来啊，久而久之，半夜就痛，结果他会有一种很奇怪的自我疗愈的行为，他肚子痛，他就跑去他家旁边那个24小时西药房买什么？咳嗽药水来喝，咳嗽药水，对，那么咳嗽药水里面有一些咳嗽药含有吗啡成分，低剂量吗啡成分，那个喝了人会嗨，喝了酒又喝那个很舒服了，然后就去睡觉了，就这样喝好多年哦，结果有一天晚上吃完热炒，那天喝了以后大痛到不行，不想去医院，撑到第2天早上来诊所找我。
那个痛到很夸张，看起来流冷汗，满脸发白。那摸肚子不能摸，一摸好像一个木板一样硬邦邦的。那我们一般要给他做超音波，超音波都探头都放不上去，一碰就是哇，医生我很痛。这个有经验一摸就知道，哇，这腹膜炎了，这已经是腹膜炎了。然后就跟他说，你这个不行，你这个可能不知道是肠子还是胃哪里穿孔，要赶快去医院。那我们把他转去医院以后，一照 X 光，肚子里全部都是空气。然后后来再做电脑断层，发现他12指肠破一个大洞。他12指肠有常年的溃疡，然后他每天就是喝那个止咳药水来，好像做止痛饮鸩止渴。就到有一天12指肠溃疡太严重到他肠子就吃破了，就这个病人最后在加护病房紧急开刀，开完刀肚子放很多引流管，住了1个月才出来。来分享一个大小老婆的故事，大家讲这个好像蛮开心。我之前遇过一个警察啦，他是我一个很印象深刻的病人，他就是来的时候就是觉得吞咽困难，就是最近很热门，只要讲到吞咽困难、胃食道逆流，大家都很害怕，食道癌，所以他就说来要照胃镜什么的。然后来的时候就是太太陪他来，然后2个人就是蛮担忧的这样子，然后后来就帮他做胃镜。有就做胃镜，哇，真的很不幸，他真的是得食道。那个时候他是我当主治医师第1年遇到的，而且是我第1次要告诉病人说，你得到食道癌，得到了癌症这样。所以我那个时候自己其实也蛮紧张的，然后我也不太知道怎么委婉告诉他。后来那天他们就来了，然后我前一天下午就很苦恼，想说到底怎么跟他讲。后来我就是还是没有很有技巧，直接告诉他。可是告诉他们很 shock， 他跟他太太就哭了，然后说张医师怎么办？我们小孩都还很小那我现在才50几岁，就这样子，到底怎么办才好？后来我就安慰他啦，然后鼓励他说：“你赶快接受治疗，我们拼看看的。”他就后来就很认真的，就是又化疗、又电疗、又开刀什么。可是就很不幸，后来就整个临床状况就是一路在恶化，就没有理想过，对不对？没有办法控制住。那这个过程中，我们都看在眼里。他那个太太啊，就是对他就是不离不弃，就是白天就是来医院照顾他，然后晚上再回去带小孩，然后真的是很辛苦。那后来最后他就过世啦。可是怎么知道在过了几个月以后，就发现居然又跳出了另外一个女生，我从来没有看过的，就她。那个女生她说她才是这个警察的原配啊，因为这位我的病人在生前写了一份遗嘱，她说她要把她警察的这个抚恤金有600多万，她全部都留给照顾她这位小姐，那这位小姐其实是她的小三啊，对，那我们完全不知道，而且更夸张的是警察局这个警察的同事。结婚10几年了，他们都以为这个小三是他的正宫，根本没有人知道这个人是小三，就非常的夸张。然后而且钱都已经快要被他就是小三领走了，对，手续都办好了，然后大家就是准备要发钱了，然后他才跳出一个说我才是真的原配，结果后来就上了法院，然后最后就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最终的判决了，这是属于法律部分呐。对，我们就不知道最后，不过真的是清官难断家务事，连警察的自己的同事10几年都不知道这个事情，真的是很夸张。你看，你以为只有8点档有？对呀，也发生了。我之前就照顾过一个黑道大哥，那个时候就是怎么样？那时候我也是当主治医师第1年而已，然后就是半夜值班嘛，然后值班急诊室就急扣说，有一个人吐血这样子，要我赶快去急做胃镜。那我们当时就3更半夜就去了，然后就把它做完。做完以后，哇，那个是酒精性肝硬化，大吐血。然后呢，大吐血就血压不稳定。做完胃镜以后，状况不好就转加护病房。第2天去查房的时候，就发现整个加护病房外面人就很多啊，当然全部都是黑衣人。那时候我还想说，哇，死了这个人是像刚刚说仇家长，就不是，他是黑道大哥，他是北部某一家很大帮会的帮主这样子。那这个时候我觉得是比照顾到被追杀的人更惨。因为我每天会被约谈啊。我们加护病房查房2次，早上1次，下午1次，会有2个副帮主来找我，就说张医师你好，非常客气，然后就问一下啊，那个某某先生现在状况怎么样啊什么。我们一开始就讲了，不是很乐观啊，因为他酒精性肝硬化吐了血，黄疸有点高，好像状况不是很稳定。然后接下去气氛就会凝重，那黑衣人就不讲话，然后
手才有。我知道是很不好处理啦，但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把它治好。我说哦，他说是，我一定全力以赴。是啊，怎么刚刚这个压力这么大？陪葬。对，而且我才主治医师第1年，那时候很嫩啊，就觉得哇，这个压力很大，晚上都睡不着哎，想说要不要去洪医师洗身室喝一下还是干嘛的？然后后来隔了大概1个礼拜，好像状况好一点，但是没什么进展。结果还好，这个时候突然天上给我了一个礼物，那2个帮主又约我了，但这次就更客气了。然后他们问说不知道请问一下张医师，你们医院是不是有一个什么某某主任，好像是这一方面的权威？我一听马上知道，我说对。我说没有错，你怎么知道？我说我早就想要拜托来帮我们忙了，然后结果是人家对方想说这个我办事不力，他们打听了以后觉得那个某某主任你不是这项权威，还是找主任好？他想要转给那个主治医师照顾，说我立马帮你办，吓我！赶快转给他，还好转过去以后都没有我的事。后来过1个月以后，那个帮主就好了，就出院回家。后来主任就他们请他吃饭，然后主任还问我说要不要去，我说不要，不要算转成功了。对，而且安全下。以前遇过一个病人，我按4号。按了号码灯他进来了，然后他把牌子给小姐，6号，然后说小姐我们按4号，我知道啊，那可是你是6号我知道啊，可是我们在按4号，他说我知道，可是我觉得我是4号，所以我就先进来。还有这样的，那你说你就说你应该去看眼科喽。我这哪招？这种病人我都遇过，所以有时候虽然有那个报道机不错，没有发号码牌是会出事。另外我遇过一个很夸张的案例，就是有一个病人他在我看门诊看到12点05分，诊所灯关掉的时候，他突然就冲进来，然后就在柜台就说：“我现在肚子很痛，我要张医师马上帮我照胃镜，现在立刻马上。”那个护士小姐当然就不愿意大家都要下班了，对不对？灯都关了，就跟她说：“不行哦，我们胃镜要空腹，然后要预约什么什么的。”然后我有空腹，我从昨天到现在都没有，我现在很痛，非常痛，一定要现在马上照，要不然我可能会死掉。然后说我现在血压很高，你帮我量一下，我真的快死了，拜托一下。那我在诊所那个诊间里面就躲在那边不敢出来，因为我怕被他看到我还没走。我想说护理师只要聪明一点，说张医师已经离开，没办法帮你做就好。没有，护理师很笨，他说那我帮你去问一下张医师。我都快疯掉。以前你看，比如说7点要收，怎么到8点多还没收？因为做到7点多，医美的6点半又有客人进来，你就非得要收嘛。所以他那个东西只要跟张院长说，那多少钱？马上看。对，那个病人也一样，他就是说没关系，我知道你们已经下班了，那我帮你们全部人我出加班费，好不好？他要死活他就是要做就对了。对。那我也知道他就是不会走，那没办法，好吧，就开始弄一弄，就赶快进去就帮他做，很快就做完了嘛。他要求快嘛，做完后好，衣服一换，把他叫进来要看报告，他人不见了奇怪的，那哪里去厕所找哪里找？恢复室都没有，人就是不见了，钱也没付，然后健保卡没拿，报告也没看就不见了，然后开始打电话不接，大家都不能下班，20分钟，终于有人接了电话，喂，他朋友说，那个某某某他现在怎么了？他到哪里去？我说没有啦，他刚照完胃镜太紧张，他先回家休息了啦。我说什么东西？大家都傻眼。结果我说那你怎么办？报告也没看什么什么。他没关系，他下午会去。然后我们就等到3点钟，下午又开门了以后，病人来了，拿了2盒礼盒，然后就跟大家对不起啦，我中午刚做完胃镜，我实在太紧张，我心里受不了，我先回家休息。大家都也不知道怎么，就是真的是哭笑不得。后来结果他报告怎么样？根本没事。搞了半天，我们就是瞎忙一场。然后我跟他说，那你要不要吃胃药什么？不用，我就是想你帮我照个胃镜。可是一定有不舒服才会去照啊。他有时候那个病人他是有点发慌，你知道吗？就是说有的病人他是可能有点恐慌什么紧张，对，他心里紧张，他突然觉得说我不知道哪里痛，然后他就是一个心理说我一定要赶快检查，帮我怎么了？帮他检查完，跟他说没事，他就安心。遇过一个小男生，17岁，就是妈妈带他来，急性胃炎很痛痛得很严重，就让他你就吃药回家就好了。因为我就是那种不喜欢给病人打针的医生。然后但是他妈妈就说，不，你就给他打针嘛，打针比较快好啊。
然后他儿子马上就很生气说：“打什么针？你不是打针，我很怕痛，我不要。”然后就整天就吵起来了，你知道吗？吵我病也不能看。后来我就想啊，没关系，那我们先把你开个针剂，你去旁边啊，你们讨论一下怎样怎样，反正好死活死推出去了。后来在注射室，2个母子吵了15分钟，然后护理师都不能打针哦。后来妈妈说我给你跪好不好？你让他打一下就好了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妈宝的小朋友才说好啦，那我给他打。然后这时候他就转过头，我跟你讲哦，我非常怕痛，你等下给我打针哈，1秒钟把药全部推进去，这样子我才不会痛，更痛嘛。对。可是殊不知我们肠胃止痛的针是不可以这样推，不能快推，因为这样快推的话会痛到爆炸。对。那我们护理师说哦好，然后就我们护理师已经跟他吵15分钟，已经很烦了，就是真的给他1秒钟给他嘟下去。哎呦，就是嘟下去以后，我在隔壁诊间，我就听到一个人叫啊，大叫一声这样子，然后他就很生气，就开始骂我的护理说：“我不是跟你说我很怕痛吗？你怎么还把我打成这样？我就说没有啊，你叫我把1秒钟打进去就是这样子啊。那个油性的针很痛，对不对？对啊。然后油性都推下去。对，可是这样打下去以后，真的过15分钟，他待在诊所就不痛了嘛。他妈妈就跟他说：“你看，就是要痛才会有效，痛才会有用，你懂不懂？转移啊，对，就转移他到别的地方要痛就对啊，他妈妈很满意，带他回家嘛。可是隔天啊，他就在诊所都给我留负评，我无缘无故被他打一个负评，就很非常冤枉。我先跟宋教授忏悔，我就是那种不喜欢打流感疫苗的医生，可是我自己打也都常常很不舒服这样子，所以。我有时候不舒服是怎样？就是会有类流感症状。类流感症状。那因为我们是肠胃科，在医院就是做肠胃镜就需要体力，有时候打完针就很累很虚，就最后就有时候就偷偷就那个医院调查说你要不要打，都说我不要打，打都说我不要打。而且我有1年就很惨，我过年的时候就得流感。那我那时候我太太刚好怀第2胎，我就把流感传给我太太。然后我自己没事，可是我太太就是有点像重症流感，然后她好像是 B 流。结果后来我们就去医院快筛，就发现他真的逼了。我小孩才不到3个月，那时候我们都快吓死了。后来我就被迫要吃克流感嘛，可是当时那时候克流感，医师会解释说还是有非常低的机会可能会致畸胎啊。后来我花了非常多的钱要去做很多各式各样的检查，那种什么唐氏症什么症，然后23个染色体什么所有能做的非常贵，全部都做了这样子，因为非常怕说这个小朋友吃了以后有问题，所以说我在这边再次呼吁大家一定要听宋教授的话，一定要听。那我现在来跟大家介绍这个最有名的B肝疫苗哈。那我们刚刚其实讲很多概念，就是打疫苗是为了要预防重症嘛，哈，或者是很严重的疾病。那其实 B 肝在台湾算国病啊。我们台湾大概带源 B 肝的人有300-400万人这么多，所以这个疫苗对我们台湾来说是公卫防疫上的一个这个重大的一个成就哈。我们台湾是全世界第一个全面施打 B 肝疫苗的国家，民国75年所有的新生儿都要打疫苗，因为那时候肝太严重了。对，那个肝病是国病，之前我们肝胆胃肠科就是一天到晚就看这些，就喝酒又喝成这样。对啊，台湾经济起飞嘛，台湾基因卡巴民国70几年。对啊，又有 B 肝又有酒，就肝胆科就真的是病人非常多。那自从打了这疫苗以后，提供大家一个数据，大概75年打的嘛，然后78年去调查6岁的小朋友，带原率还有10.5%。可是到大概96年，就是隔了大概一段时间以后，96年再去测6岁小朋友，就只剩0.8%的人有 B 肝带原了，所以实际上是保护非常的多。所以我们预期之后 B 肝在台湾可能会慢慢越来越少。我们希望可以绝迹啊，当然不太完全绝迹，但是一定是会变很少。那这个大家最常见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 B 肝疫苗小时候大家都打过，我需要再补打嘛？因为常常在门诊会遇到嘛。实际上疫苗差不多 B 肝的保护力是10年到15年左右，所以通常都是在你小朋友的时候，大概1岁之前就会打完了疫苗，所以你等到你大概15、20岁之后，通常这疫苗就没有保护力了。这时候怎么做呢？我建议大家就是先抽血，抽看说你的 B 肝抗体还在不在。假如你不在了，你就可以补打1针疫苗。补打了1针以后，你1个月之后再抽1次血。有的人因为以前打过疫苗，他的身体里面的免疫细胞还在，受过刺激，他就会重新有疫苗的那个保护力就出来。有的人就是打完1针1个月后就还没有啊，那就建议他在正规打3针。我们一般疫苗就是
016啊，你今天打1个月后打，半年后再打，打3针就是一个完整的。啊，假如你打 OK， 那就 OK 了。那假如你打完2轮都出不来，那就算了这样子。那大家要注意哦，我刚刚讲了保护力哦，我这边提供另外一位医师的一个例子哈。我有一个学弟是外科医生哦，他是年轻人，大概80年次左右，所以他是有打疫苗的族群这样子。那他在某间大间的医学中心做外科医生，开刀的时候就被那个缝线的时候被针扎，他刚好我们缝的针是那种弯钩型的，他这样一勾把自己手勾到就勾破这样。结果开刀的病人是乙肝带原者，那当然就很紧张，就是针扎事件公安嘛，然后就赶快就报劳安室啊，然后就抽血这样子。那抽血第一次没事，然后3到6个月后要追踪，他还没有到3到6个月，他大概隔1、2个月他就觉得他非常的累，可是外科医生很累是很正常的。他们每天开刀，他是特别累，对他不觉得怎么，反正就是开刀就累嘛，他也不理他这样子。可是后来就是觉得，实在不太对，这个累实在是好像比我平常开刀还要这么累，好像怪怪的。他就去抽血，所以他肝指数400多，就被感染了。对，这个几率很低，可能只有0.1%，可是他就是这么倒霉被感染。那他为什么不就是扎到当下打那个针是有用的吗？我们扎到当下的时候给他打免疫球蛋白，但是他可能就是因为外科医师可能就是体力很差啦，或者是免疫力很弱，这样还是没有用。所以说，虽然他是有打疫苗的族群，假如你的疫苗的保护力低到一定的程度，实际上有可能就你身体就没有免疫力，你看他们培养细菌的，一滴血液就很快了。对，这种机会不高，但是就发生在我的学弟身上，所以说是特例，但是还是用这种特例跟大家呼吁一下，你假如没有免疫力，你还是可以去补打一下，会比较。像我们常常有3高的老人家啊，有糖尿病、高血压，他们通常都会有一个现象，肾功能不太好，有时候会合并尿酸升高。那其实治疗尿酸有一种很有名的药叫异嘌呤酸。就英文叫 allopurinol， 这个药是在台湾是很恶名昭彰的一颗药，因为它是药害救济的第1名。这颗药是很容易发生一些过敏反应的药物这样子，那所以常常就是说在医院啊，像黄医师皮肤科什么，他遇到一些很严重的皮肤病，有时候问一问都是跟这个药有关。那我之前遇过一个案例，他就是有3高的一个老伯伯啊，他就是长期在吃药，那吃药的过程中发现尿酸很高嘛。然后医生就开这个异嘌呤酸给他吃，然后吃了以后，因为这种1天1颗，有时候这个门诊开药就久了就忘记，就这样一直开。可是久了以后，他糖尿病控制不好，他肾功能有变差。那这个时候这颗药其实应该要考虑减量，或者是把它停掉。但是帮他看诊的门诊医师就没理他，反正就是一直给他开下去。开到后来，那个贝贝就开始皮肤痒，后来就开始皮肤起疹子。最后他就皮肤起水泡，然后就去医院这样子。那个时候就是实际上他已经产生了可能药物过量，有一些身体的皮肤反应类似那种我们叫做史蒂芬强森症候群，叫 Steven Johnson syndrome， 那个是比较严重的一种皮肤的一个反应的症状啊。像这种时候其实有时候严重会有生命危险，所以说其实像这些药物，医生开药也要注意它的肾功能啊、糖尿病的各种数字啊，有时候就该停药就要停，或者把它换掉。我现在分享一个案例是比较少见的，但是大家听一听，但是不用过度恐慌，不要明天到处去乱挂号这样子。我现在遇到那个 case 就是他是我的朋友的父亲这样子，他是很特殊，他也是偏头痛，然后是突然发作的，然后呢就去看了1、2家这个神经内科医师哈，疗效并不好，那所以他就开始逛医院。就是诊所看这家没效，那家看然后大概在3、4个月内就看过5、6个不同的医生，但是没有人能把他头痛治好，因为看了很多家，看到最后一位医师，这位医师就有警觉了，因为他觉得这个很奇怪，怎么这么多人看不好，是不是有什么问题？然后就帮他安排了电脑断层检查，结果发现居然他长脑瘤啊，对，那但是他的脑瘤呢，在电脑断层下看就觉得那个不像是原发性的脑瘤，比较像是转移的，就是从别的地方跑到脑子里的，造成他的头痛，所以后来就开始帮他做全身的电脑断层，什么肺部电脑断层、腹部电脑断层，什么都找不到，不知道到底哪里来的，最后就没办法，就只好住院就做脑部的切片。然后一切片出来，这个
肿瘤是肠胃道来的，所以我们做电脑断层看不到，因为有一些肠胃道肿瘤，你一定要照内视镜才比较容易看嘛，因为你肠胃有食物啊什么，有时候可能刚好照看不到。后来就帮他做，就胃镜发现他在12指肠，就是我们胆管的开口，那个叫壶腹，它那个地方长了一个很小，总共才1公分多。那个他后来就是我们拜托我们的老师去帮他做手术，我们老师就说这个非常的少见，他说这么小的，一般我们1公分多认为这个可能分期就第2期就很早期，开完刀预后很好，居然你这么小就已经跑到脑部去，说他做这个医师20-30年也没看过这样子，就蛮少见。狂吃胃药治腹痛，早对疾病的病源治疗，才有效哦。我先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大家常常这个肚脐正上方会痛，那就是说，这我胃痛，对不对？对。实际上这边痛的话是有很多问题的，不是只有单纯因为肚子里很多东西嘛，不是只有胃。我们一般肠胃科去分胃痛，就是从外到里，然后从上到下。你最外面有皮肤嘛，所以你得培爪、带状疱疹，你会肚子痛。有时候刚好长到这个胸椎第12节会痛再往里面你有肌肉，昨天做重量训练做太多，肌肉拉伤也会痛，对不对？再往里那才真的肠胃，有可能是胃啦，有可能是12指肠啦，但是它旁边还有右边这边有肝的内侧，比方说你肝脓疡、肝肿瘤也会上腹痛，还有胆结石，有少数的人会痛到正中间。那胃的后面有什么胰脏？胰脏发炎会痛。那胰脏后面有什么？胰脏后面有主动脉，所以主动脉瘤破裂也会痛，那都痛这。那再加上还有由上往下，上面有什么？心脏。心脏心肌梗塞、下壁梗塞会胃痛，糖尿病的人最常见。糖尿病患者心肌梗塞跑来急诊说我胃痛，要做心肌梗塞下壁的。那还有一些是什么？糖尿病血糖控制不好，造成那个酮酸中毒，也会胃痛。那我分享一个案例，他就自己认为他是胃痛的。我有一个病人，就是上礼拜才看到，他是一个大概40几岁的男性，他就说吃东西的时候还好，但是饿肚子、工作空腹很痛，吃了就好一点。他有时候半夜会痛醒。那我们肠胃科这12指肠溃疡嘛，就是溃疡的症状。那我本来就想说，那这个就照胃镜这样。可是因为他是初诊的病人，那初诊的病人我有一个习惯，不管初诊是讲什么痛，我一定先帮他做一个快速简单的腹部超音波看一下。结果我就叫他躺床上，一躺床上就知道不对了。他躺下去，人一平躺，他肚子左右两边不一样高。他右边肚子凸起来，他左边肚子猫下去这样。那我一看，哇，糟糕，这个可能就是大家心里就有时候他摸一摸，哇，右边肚子很硬，硬像里面有石头这样。那就赶快超音波一扫，肝肿瘤。然后因为肝脏是有中间有一块是在这个比较靠近正中间，结果他就是疼痛，他觉得是胃痛，他可能那个压到了他的胃肠，让他不舒服。后来我在问，因为我觉得这很奇怪就问原来他有 B 肝，从小要 B 肝，从来不看医生，一辈子没有检查过 B 肝，结果一看，哇，整个肝已经全部都是肝肿。我之前遇过一个阿伯他也是一样，他本身有2个病，他是一个常年的过敏性鼻炎的患者，那他要抽烟，所以他抽到最后，他的肺部有那个叫做慢性阻塞型肺病就是说肺都抽烟都抽坏掉了。那有一年就是冬天的时候，他就是过敏又发作了，流鼻水，然后还有点咳嗽因为鼻涕到了喉咙痛痛的，他就自己去药房买药吞，然后吞一吞以后不好嘛，然后后来开始觉得呼吸有点喘，家人就看他怪怪的，不太对，就把他送来急诊。那一年我在急诊当住院医师，结果阿伯来一开始还好好的都没事然后就只是觉得稍微有一点呼吸比较快，然后给他一个氧气用，然后就准备要去开药，还没走到电脑旁边他就黑掉了。然后就赶快就推到急救室就插管，然后就接呼吸器这样子还好他没有到 CPR， 因为他只是呼吸的问题。过敏可以引发那么严重？结果他不是过敏就是刚刚我们讲的，今天这个主题就是你过敏跟感冒很难分嘛。实际上他不是过敏，实际上他是一个流感他是流感。然后他本身因为他的肺很不好，因为他有慢性阻塞肺病嘛，他就是等于本身的肺就是有问题的肺，他那个流感又拖了2-3天在吃过敏药，他没有去吃这个流感病毒的
这个药物嘛，结果就拖到了，拖到后来变成病毒性肺炎，照 X 光飞都白白的，都已经大片的肺炎，所以就是变成呼吸衰竭就插管。不过后来有把它救回来了，因为就是病毒性，还有插管让它支持疗法，它也是 OK 啦。只是说就是过敏跟感冒，有时候你搞不清楚，然后你本身有疾病，一不小心延误了，好严重。现在医院其实筛检很快嘛。哎，对，现在筛检比较快。没有科就可以筛检了。对啊，你不要自己猜半天到底哪里，去做筛检比较安心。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